飘脱跑了，真脱跑了，来了！这个洗澡可不可以不给钱？这个挑战钓鱼养狗，带流浪狗走上人生巅峰。上期视频一发，很多钓友说这小狗都炸毛了。说实话，咱这个人就是听劝，今天必须带他体验一下人生中第一次洗澡。老板，帮我把这小狗洗个澡。他没洗过，第一次。没洗过。啊，没事。大概是多少钱？这个啊，这个问老板多少钱？好，大概要多久？这个半个小时左右。好，那我在这边等一会儿。好。好，这个洗澡可不可以不给钱？这个，其实我们都是小本生意。这样的你别误会，我是一个钓鱼的，我可不可以拿我钓的鱼给你换呢？那等一会儿我说一下老板吧。好，好，老板说一下。好。微信收好嘞好。 67元。我看抖音上面那些钓鱼大师，不是拿鱼去换什么帝王蟹，就是换海鲜大餐。咱们换个小狗的洗澡，都差点被老板撵出来。我觉得啊，咱们先钓鱼，把鱼钓上，再去找老板换，成功的几率应该会高一点。咱们这次来到了保安湖钓大草鱼，一过来才发现这边全是35米的炮杆，咱们没有那么长的杆子，只有一根10米的中规黑 O 型巨物3号，那么咱们的线组就用长一点。旁边是龙哥的钓位，10米的杆，咱们是30米的线，用手肯定是抛不出去，直接放船。来的比较晚，如果想今天钓到鱼呢，窝料咱们还是少打一点。这是个什么窝料啊，龙哥？闪电追击发酵老玉米，哪来的？秘密，咱们先试一下，看看效果怎么样。干就完了。咱也是第一次玩这种啊，不知道能不能钓到鱼。因为咱们的杆长跟线长都是固定的，所以绷直以后直接翻斗，好，到位，到 ，OK。咱们钓草鱼也不用着急扬竿，黑漂数个10来秒都来得及。哎呀，所以咱们就坐等黑漂。飘脱跑了，真脱跑了，来了，搞到了。呀，出去上个厕所，回来漂都不见了。咱们线用的比较长，不知道鱼大不大。杆子撇了，别把杆子撇了。我往侧面前，对，往这边跑。斜着溜，哇塞！咱们是第一次体验10米的杆，溜30米的线。先往后退，好，抓线抓线，是草鱼吧？咱们第一次玩短杆长线，草鱼还不小。打穿了跑不了，哇塞！牵回来，上嘴唇12点直接打穿了。OK， 哇塞，控油器还断了，你根本抱不动，直接打穿吧。2025年第一条大草鱼。皮毛非常的不错啊，刚上岸应该有个10多斤。如果拿这条草鱼跟各位去交换小狗的洗澡费，大家会不会同意啊？过瘾啊，爽！